们这个这些之前的那些笑笑的人生不好的这些人，嗯，有问题。他们刚才说你在说何总，就那 HB 勾是不 ？HB 勾李明姐。对 HB 勾，然后我因为我要说一下，因为毕竟他是支持也支持我了一个多月一个月吧，嗯，咱每次来刷两个墨镜这种的哈，其实也、嗯、对我俩直播的时候，他那时候还刷墨镜来的嘛，要我们猜他姓什么？对，其实人也挺好，但到后期好像感觉有点黑化了一样，就在那来回说，然后加，其实说我倒没事啊，他说我什么都行，是包括他说你，我也无所谓都行，只不过他现在后期咋的了？他加这个粉丝啊，后台单独加粉丝，然后跟人又聊天，后来又加微信，又去乱聊。对，他在我直播间那时候也是，就是你加我，我俩私聊；你加我俩私聊，就是每个粉丝他都加。对呀、啊，所以那个，我们就要远离他们啊！就是加，因为好多得到证实，这不是说凭空捏造的，不是说乱讲的，这个确实是发生的。然后，因为我们自己很多粉丝，包括我们这些铁粉，他们都经历过了，确实他加他们了。我之前是在群里边，我好像看见，是谁呀？就是他是跟后台就是跟那个粉丝加私信，要私聊，说又要介绍工程啊，然后什么又给他拿多少钱呀，什么事儿？嗯，就他，可能有过这种情况。就他，所以都踢了就算了，行了，这事儿就到此为止吧，就不聊了，就过去了啊，就不再说这个事情了。大家都小心，不要影响到你的心情。以后我们那个敏敏姐这个群，她是管理嘛，然后以后夜猫，不知道夜猫现在在不在啊？然后帮着出来再那个好好看一下这些人。别那个什么，你让他让我先送他两个嘉年华，我说我认识你谁呀、啊？屁股登天，让你送他嘉年华。对，哎呦我的天！我那个紫气东来也说 ，HB 哥天天要加他。嗯，就是好多粉丝好像都是。对，粉丝群里不好的就是总吵架的。来哥不要加。总吵架的一些人就该踢就踢就行了。就是像。有那个粉丝跟你说我要给你介绍工程啊，你给我拿多少钱呀、啊、或者只要涉及到跟你谈这个米的事儿，千万不要信。没错，不要说借着我们的名义，然后就好像是有多熟一样要加你们，然后去要米，千万不要信啊。因为互联网上好多好多就是这种人，刚开始看不出来，然后到时候跟你们就是假装的说要介绍工程要米的，骗了你们就招了，就不要去加，不要去信。他改名字，这个人你根本就看不准。反正也不用说，不知道改不改名字吧，就是那个该拉黑就拉黑吧，该。对呀、啊，他要是换名字的话，能认出吗？不知道，我是给他拉黑了，我也懒得理他这些事儿了。我本来心情就不好，那他又来个他，天天跟我磨磨唧唧的，我，哎呦，我真是头大呀，我头疼啊！我要他介绍活，笑死人了，是不是心雪？不要信，不要听，就是，哎，谢谢我甘爱华，谢谢，那个，我刚才说啥来着？对，来路不明的人，不要，千万不要上当受骗。这个刘念说的没毛病，刘念说的对啊。感谢守住我的灯牌，对，谢谢。都十级了，守住我。我没见过的人，一般我都不加了。对，不要加，因为你刚开始你看不出来他这个人怎么样，可能之前都特别好，然后也许他背后不知道是怎么琢磨的。IP 地址，他 IP 是哪儿的来着 ？IP 我 ，IP 是浙江，我记得是浙江，嗯，那个以前那就是如果改名字了，加你们，那个、加你们呀，浙江，我怀疑是不是他们都一起的，怎么搞来搞去的，搞什么都不懂都，千万不要相信，烦死了这种。嗯、那个我那啥，我这两天啊心情，我本来那个想放松心情嘛，在这儿啊待，我差不多明天就回去了，我应该明天就走了。明天回去了。嗯。那你这一圈怎么样？心情调整的怎么样？我就是为了调节心情嘛。本来对呀、啊，我看你能走出来，我就高兴坏了。前两天玩儿，千万不要把自己憋那个房间里头。
对啊，把自己关在房间里，你就越待你会越没有自信，越待你情绪越低落，然后就陷入那个怪圈里，你就出不来了。没，不是，我没有在总在房间里待，我每天都出去逛一下，只不过太热了。我是说你就得出去转一转，散散心。然后我想着，我晚上我再出去溜达一圈，明天我就准备回去了。我这几天本来都挺好的，只不过是什么呀？最后这两天突然发生了这些事儿，给我一下干心没有心情了。我本来还想多待两天，算了，不待了。哎呀，不要让那个其他人去影响到你的心情。你这个时候正是要好好调整情绪的时候。然后别人说什么吧，就是一带而过。好听的话就是好的建议我们需要听，不好听的话，负面的情绪话，我们就从这耳朵进那耳朵出，不要去吸收那些负能量。所以哎呀，没有事儿，去好好散散心了，把心态调整好了之后，我们再重新出发。因为我们不可能做到每个人都喜欢，对不对？我们就是保持一个善良的心，保持本我，去踏踏实实的一步一步走下去就行了。嗯，对吧？对，人在做天在看，我们只要是善良真诚就够了。嗯，不需要在意那么多负面的影响，不吸收那些负能量，就是挡住。感谢手指舞的鲜花，谢谢。所以，对，所以包括游子说他要加我微信，抖音爸爸提醒这个人有问题，说我没加。对对对，那个管理员也跟我说过，说他在群里一直有什么那种。就是抖音提示的什么互粉互赞行为，提示这个人有问题。甩姐没见面吗？甩姐见过面了，我跟她见过面了，我再回答一下大家。然后她很美，我们在一块吃了饭，我们在一块聊了天，然后我们在一块喝过咖啡。感谢手指舞，你给她拍张照吗？纸鹤，嗯，因为她害羞嘛，我也没拍照片，也没那个。对，你要征求人家甩姐的意见。谢谢小爱同学的粉丝灯牌。你要征求那个女孩子的意见，要女孩子害羞就不要去那个。你像我这样的没关系，我一天大大咧咧的像个男孩似的。有人说娜娜哈，我要继续回答哈。那二帅不要娜娜了吗？这个不是要不要的事儿啊，因为娜娜现在在四川嘛，然后她现在刚搞一个小火锅店，我去给她做做流量，看能做多少算多少，然后就我也打算就房子就退掉了。甩姐是你的粉丝这么简单吗？对，就是甩姐是粉丝，甩姐很漂亮，对，是粉丝。然后她因为她有实力，人家不差这点儿。就是我来了，他招待我，应该不差这点儿。你去吃啊，去吃喝玩乐，玩乐去你住啊，什么五星酒店，人家随便，很大方的，很大气的。所以对，甩姐真的特别大气。对，所以大家也不要那么想，二帅你太花了。好，我就是一朵鲜花啊。二帅，那个打算空姐。二帅不花呀，二帅我感觉他是特别负责任的一个男人，就是他无论是对朋友还是对家人呀，还是对那个娜娜呀，或者是身边的任何人，我觉得他都是能做到去帮到底，就一定会尽全力去帮，可能会产生一些误解，觉得男生女生在一起就必须好像要有点什么，其实没有，我们大家朋友之间互相帮助也不分非得是异性，对不对？对，我这个人我也不会说谎，我说谎我心里又藏不住谎，像这个老头也有爱，跟他说这个一样。我没有踢，我群里边我不会弄那个群，都是那个我们的管理员帮我们去维持那个群里，然后有吵架的，我那管理员就跟我说好像是 HB 哥在群里边一直在骂人，然后就把他踢了。孔姐，我们现在还没有在一起，我现在在云南西双版纳，他在东北的辽宁辽阳，我们离得特别远现在。
啊，说我们两个呀，嗯哼，也还行，大半个中国是不是？你来不？我想来，你别再勾引我了。我一直都特别想去，但是我现在不就，本来我今天该休息的，然后又临时有事儿，我又去公司又转了一圈，跑了一趟。来嘛！我就想周六日想好好在家休息，待一天都待不了。嗯，完了跑了一圈，其实我的心，我的魂儿都已经飞去玩了，我就特别想去玩。哎呀，可是就没有时间。不过这几天其实说实话，我也挺开心的，就是我刚到那两天都挺开心的。我带大家，你看各种逛，我各种逛，我也直播，那手机都干的发热都停了，我还直播，就是想带大家多看一看。然后没想到我带大家玩这个心情被别人理解成了我来出来花天酒地了，因为。哎呀，其实每个人都是他的认知在什么程度，他可能想的事情就是到什么程度。认知高，他可能看的事情就高一点，就是大度一点，大气一点。认知低一点，他可能看的事情就狭隘一点。所以说我们不能在意就是很多人说的话，如果你要是太在意的话，气死了，真的。嗯，不要去解释，也不用去解释。如果理解你的人，你不用去说，他都去理解你、支持你。如果不理解你的人，你就天天拽着他跟他解释，他也不会信你。所以就我们做好自己。娜娜好像让 HB 勾当管理员，叫娜娜小心点。好的，我一会儿下了播，我马上就告诉他。对，跟娜娜说一下吧。嗯，这我们就把这个屏蔽了吧，这个没法弄了。我记得以前那个丢哥，是不是你也特别信任他？对，没想到他在背后一直太容易相信人了，我就对，主要是我们之间还行，别打扰到其他支持我们的那个家人粉丝们，要给他们不知道怎么回事，觉得都天天在那个群里边支持我们的，然后他再去借钱，其他的家人不知道，然后就觉得这人还不错的，晚上好，在损失了钱财。那不行，对，你们说的也对哈。那些人说的话，你在意吗？你这样对吗？我是不在意，原来我是很不在意的。我做这个互联网这么久了，他们说什么我都不在意。那为什么我现在会在意？因为我从破产了之后，我这个心态就调整的一直没有调整好，然后，就是。慢慢的啊，就变得有点稍微脆弱点儿，脆弱点儿呢，就本来这不是我的性格啊。然后我就想着嘛，自己多调整，调整好了之后，自己出来旅游一圈，就这么简单。我一个大老爷们儿，我还能被这些小风小浪的给我拍倒吗？对不对？所以我在这边溜达玩的时候，他们要去那样说我，那样讲我，那我心里我肯定是。其实我还能理解你一点什么呢？就是对对对，我就要说这个阶段其实是特别敏感的时候。我那时候也是，就是一直否定我自己，然后其他的时候我很强，内心很强大的时候，别人说什么我都根本就不会打击到我、伤害到我。但是在我特别脆弱的时候，说的一些话就真的会打击到我，就是那个时候就比较敏感，心就是很脆弱了已经。这样，小彤，那个你也听我先说啊，就是这些视频呢，那些视频呢，不是，最后都删掉了嘛。然后我想，明天我再弄个小号来，我把我之前那些视频，我慢慢的再发回去，我发到一个小号里去。然后大家如果想看之前的那些视频呢，就可以通过小号去看。啊，对。嗯，对，对对对，太多了。这个方法挺好。我觉得如果没有的话，也太可惜了。那些都是我爬到大山里面，我一个一个经历过来的。一家一家经历过来的，包括那些老人、孩子，还有那些女孩，还有这些，我们在我视频里这些主角，就是对这些之前拍过视频这些啊，所以我觉得如果那些都没有了的话，还挺可惜的。然后有的人对呀，家人们有时候想看看不到，对，但是现在那边不是有影响嘛，然后别再说因为别人破坏了风气了，然后再影响到本来我们这些真实的那个视频，
要就弄一个小号，别影响到你这个号。嗯，我觉得这个方法挺好。对，为啥这？要家人们喜欢看，还可以去看，嗯、因为现在不是属于严控，是不是？对，感谢大家，感谢大家灯牌啊！然后没有关注的，这给这儿帅帅点点关注，关了注的点点帅亮亮灯牌，然后帮着帅屏幕点点赞，戳戳我们的屏幕，给帅点点赞，给小彤点点赞啊！然后帮我们右下角三个点那块分享分享直播间。嗯，二帅，你不要在意别人怎么说，做好自己。对，我一直都是做好自己，支持你的永远支持你，不支持你失败的他早晚会露出尾巴。嗯，我们就不必在意那么多，我们要懂得感恩，懂得感谢。我其实今天我想给大家讲这件事儿，就是因为我心里啊，我对他其实还挺愧疚的，因为他毕竟支持了我一个多月，他确确实实实实在在的支持了二帅。那到后来他去这样做去诋毁这些，我觉得就太没必要了，所以我要跟大家澄清一下，解释一下为什么会这么做。就是我们都无所谓，就是怕别有其他的粉丝太信任了之后上当受骗了。刚才有人说有是小东举报，我不相信，我不相信是他们坏我，他们举报我，因为我跟他们也不认识，我也没有任何利益冲突。我们小东是谁？我们也完全都不认识对方，他为什么要那什么举报我呀，这种害我呀，我不相信这句话，我觉得没必要这么做。但是不是说人多善良，就完全没必要。小东什么陈小东，我觉得他不会，我不认识他，根本就他们是我也没说，我也在直播间也没从来没聊过他们。你看直系东来我来哥说了，那小童当今社会你叫二帅除了妈妈爱人就连一般朋友都别太相信，何况互联网上的人，就是你也不要太盲目的去相信任何人，就像你以前信的那个丢哥呀，还有什么 HB 勾啊，就是我们要保持一个善良的心，但是我们也不要太盲目的去相信其他人，就是不要让有些不怀好意的人利用了你善良的心去伤害到你。哎，你那边怎么样现在？你住哪儿？你那个辽阳那边公司。就是我不又谈了两个项目嘛，就是忙一点，忙一点，就是也是在慢慢走上正轨了。走上正轨之后，一切都顺利了，我就可以撒手了。我撒手我就可以出去玩了，就是现在关键的时刻的话，一切都得我做那个决策，我就走不开。等我都一切都走上正轨了，走顺利了，我就可以撒手给底下人干了。对，就要这样，然后我不就可以出去玩了吗？要这样，不然老绑着你，你这对呀、啊。但是前期这一块他们做不了决定的，我就走不了，因为一切那个就是项目。怎么去定啊，怎么去谈呀、啊、他们都决策不了，就只能是我签下来。合同一定要看好，我曾经就在合同上吃过亏，就是因为我大意了，总是相信下边的人。对，就必须得看好，吃过一个很大的亏。在签字之前一定要多审查两遍再去签。啊，刚才在这上面吃亏了之后，是小吃一堑长一智。我不认识啊。嗯。吃一堑长一智。对啊，你就是你不从这块吃亏，你永远都是在盲目的相信，盲目的信任。等你在这块吃亏了，你就知道了啊，下一次我就要注意一点了。嗯，然后你那啥，你那边如果忙完了，这两天快的话啊，就是可以，明天我也回去了，可以到四川溜达一圈也行。也行。嗯，如果你要是没忙完，我那边四川，因为我在四川，我要帮娜娜再搞一波流量过去，她不开个火锅店吗？啊，对吧，开个跟别人合伙开个火锅店，我去看看去。然后对，那边火锅店我感觉应该都挺火的、因为那边火锅店特别好吃。乐山是一个旅游城市嘛。对，二帅，我要问你买个菠萝的电话，菠萝蜜电话。菠萝蜜电话上那天回来那个袋子让我弄丢了，没找着了，换酒店了嘛。哦，就是云南那边当地卖的菠萝蜜呗，5块钱一盒。你那现摘现弄，那确实挺好吃的。我用户一直都记着那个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我跟二帅第一次见面的话，是不？那个视频要删掉了，第一次见面那个，回头。哦，就是
抖音平台规定的那些都不行，是不？对，回头那个我把那限制也太多了。没事，就过了一阵风头就好了吧。明天我再重新弄个账号，大家喜欢看视频的，我上我那个账号看去。对，可以留个纪念嘛。对，喜欢看的家人们可以去。对，你这个方法很好，然后也不会说是真的影响到。我也很担心，这是这种连累到你了。就是这么多。二帅哥，你在西双版纳疫情感觉如何？见到甩姐了吗？啊，我再回答一遍啊。那个，我见到甩姐了，而且我这几天玩的特别开心，她给我安排的特别好。甩姐人很漂亮，我们一块儿坐了坐，喝了咖啡，然后我们一块儿聊天了。她给我安排这些酒店呐、啊，包括吃住啊，这些吃住行啊，景区的门票都安排特别好。我见到她了，她是一个好人。而是一个很正能量的人，而且人家条件也特别好，然后也不差我安这点儿，就是各种安排，各种招待。对，索姐也是特别大气的人，所以你一定得邀请索姐上我们这边再玩一圈。对，如果有以后有机会，我一定要邀请她过来到东北，一起也跟金总见见面，我们一起啊。对啊，过去，散散心都。也是，反正他尽了这么大的地主之谊，对呀、啊，然后破费了，很好的。你看西双版纳这么大的旅游城市，带他转一圈，那么酒店那么稀缺，而且酒店又房间又贵，然后他就一直帮二帅，永远都是安排妥妥当当的，对吧？对啊、这西双版纳是一个旅游特别旅游的城市，真的，这边人多呀，那现在还没哪都有。我之前不就一直想去来着吗？嗯、然后。我跟我妈妈本来定了说是十月份左右，十月份九十月份吧，那样那个时候就不是特别热了，你要想那个时间去应该正好，现在的时候太热，我妈受不了热。我妈要去太热的地方她就满头大汗，也胖不了，像我还是、我也是胖了就怕热，一热就出汗，太热了她出太多汗，她就身体就发虚了。是不是粉丝做到一万再回东北？现在没机会了，我做不到一万了，家人们。不能对自己泄气呀、啊！我一直对你都特别有信心。我关注你版纳直播，我在西双版纳生活了8年，那边好多好朋友，顺其自然是吗？手机没电了，无法继续看了，乐呵呵。没事没事，赶紧充电。二帅那么诚实，想弄干嘛呀？没有没有，他们刚才说的，我就重复了一遍。对，我敏敏姐还有子期东来，来哥还有那个夜猫，就是我的这些管理员都辛苦了，都特别特别辛苦，感谢你们。而且我也不能跟小东比，小东人家是一个大主播，我是一个小主播，不一样啊，他没必要害我啊。待会儿不要再带这个节奏了，我也不会相信这些话。我没回家，我还在西双版纳呢，还在西双版纳，我准备明天就回去了。哦，你明天？就是景点都玩的差不多了呗。差不多。都去看了，都去转了。因为他这个主要是心情，他这个心情那个负能量的压力啥的都散出去了吧。他这个城市呀，白天如果是有太阳的话，特别热。就是34-35度的天，而且紫外线也强，像一般过来旅游的基本上都选择白天在酒店睡觉，因为下午晚上再出去玩。如果要去非要去景点的话呢，那就可能是也是要下午才出去，上午或者是早上早点去，那中午那时候忒热了。我就不行，我也有点怕热，我妈更怕热了。要是如果去那边的话，我估计白天都不能出去，只能晚上出去。对，所以挑九十月份应该好一点。所以东北人，等下还可以东北人来这过冬的多。一起出去玩。他们东北人来这边过冬的多，知道吗？对。嗯，我看阿姨不也挺喜欢，就是冬天的时候去三亚，是吧？去三亚那边，我以前冬天总是带我妈妈去三亚那边。对，我妈以前自己也老去三亚玩，然后后来。他嫌太远了，折腾不动了，也不爱，就不想去了。如果今年有机会的话，因为我也来这边玩过了嘛，我大概探了路了。对，还可以再去玩一圈。对，兰心没打错字啊，你不说三个文字一盘菜吗？我也没听过三个文字一盘菜是啥意思、啊。
三个蚊子一块晒。嗯，两位主播晚上好，晚上好。然后你们如果今年冬天，我看啊，如果今年冬天有机会的话，咱们几个人一起来。对呀、啊，带上你妈妈，我说带着阿姨，带着我妈妈，他俩还玩得到一块去。对，可以带他们出去转一转，不那么热的时候。嗯，不那么这个热，然后他们还可以玩拍拍照啊。嗯，挺好的。二帅，你摔给马鞭、嗯、流量那个人在直播间说过你帮他是有目的，太不地道了。我帮他有目的，对，我帮他有啥目的？他就属于小人得志吧。大家能看懂的也能看得懂，看不懂的就去支持他呗，对不对？我也不想说别的，我就是觉得，他好就行了，他能好是他的能力，能好就行了。我有啥目的呀、啊？我们无所谓，就是保持一个善良的心。我一直相信，就是人在做，天在看，一切交给命运，一切交给上天，上天自有安排。所以你，所以他也黑不了我，你没必要，我也不相信他会黑我，你没有必要黑不黑的。我们自己手里的一些照片、一些视频，一大把的，黑啥呀？没意义的，对不对？说那些有啥用呢？然后家人们给二帅点点关注，给二帅亮亮粉丝灯牌啊，帮二帅点点赞。因为我也不计前嫌，我也不想说那些往事那些东西啊，没有意义。对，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对，我们要向前看。对，不能回头看。哎呀，你晚上吃的啥？我晚上晚上我想想啊，我妈今天晚上做的啥来着？忘了，吃完就忘呗。我今天下午吃的有点早啊，对，鱼香鸡蛋。鱼香鸡蛋呢、哦？可以。就是以前不是做鱼香肉丝吗？我们把你晒黑，我黑了，调的美颜啊。你说。然后是鱼香味的鸡蛋，川味的，我爱吃川味的。你爱吃川味的，那你。